由韩庚带队的 SGM 也身为代言人，在当天和罗志祥一起现身。7位帅气的男生一出场就很养眼，博得众多歌迷的欢迎。身为队长的韩庚更是抢眼，也同样因为韩庚的缘故 ，SGM 在中国的工作会越来越多。这样一来，学习中文就成为了其他成员的艰巨任务。平常的生活中呢，我和你们也是一直交流，每天只不过是3、4个单词左右。他们也觉得约好，也有一些时间了，经常来回韩国啊、泰国这来回跑，所以他们一般是在飞机上学习。